波妞要来囉。韩国清新小暖男正式云确定29/4来台举办首场海外演唱会。韩国超人气选秀节目 Produce 101 出身的清新小暖男郑世云即将二度访台，举办海外首场个人演唱会。这次郑世云即将带入完整韩国乐手们前来，把首尔演唱会内容原汁原味呈现给台湾粉丝，让世云娱乐公司台湾分公司的社员们一起共襄盛举。继2017年出道迷你专辑大获好评后，一月底有波妞之称的郑世云在韩国发行个人第二张迷你专辑 After， 更与强大的音乐制作人 Primary Mind You Kitchen 合作，带来六首不同色彩的曲风。当然专辑也少不了他的个人创作 Close Over， 而主打歌Baby It's You 以 Acoustic 结合 EDM 曲风的抒情歌，轻快的节奏与郑世云温暖的声线呈现甜蜜浪漫的情歌。本张专辑让粉丝看到了郑世云在音乐上的成长，在综艺上近期更公布河流 Warner One 将丹尼尔Izu、Zurimin 等艺人出演被子外很危险的消息，令人期待郑世云在综艺上的表现。近期他还准备与同样为 Produce 101节目出身的 MXM 集团公司的李光贤组成限定组合 YDPP， YDPP 是 Youth Dream PassionPurity 四个单字的缩写，象征在这次的企划中将会展现出四个人青春、梦想、热情、纯粹的音乐特色。数位单曲将会于4月5日发行。才华洋溢的波妞未来前途无可限量，他也贴心向波妞亲顾们强调，这次不是见面会，是以演唱会形式跟大家见面，因此也更紧张，也会更用心的准备。演唱会除了正式发表的作品外，也会有世云风格的 cover 歌曲，绝对会是让歌迷值回票价的演唱会。一向超宠粉丝的郑世云这次更开放全区机长的福利，和每位到场粉丝近距离相见。演唱会门票将于4月8日星期天中午12点于 KKTIX 与全台全家便利商店起售，全区才坐席，对号入座形式进场。更多演出资讯请见 GOMC1 The First Concert Ever After in Taipei。